这才是真正的居家维修小技巧，学到就是赚到。一、往水管内塞入一段海绵，在连接上水龙头后并拧开阀门，水流推着海绵向外排出的同时，就完成了管壁的清洁。二、用橡皮筋将4根勺子绑在木棍上，刚好能包含住一只灯泡，在不方便搭建梯子的场合下，也可以很轻松地完成灯泡更换工作。三、将一把勺子用扎带捆绑在出水口的下方，便能得到一个简易花洒来分散水流。四、用电钻在手把的左右前后上面都打孔，将2根铁线放进口中，铁锤放在砖头中间，用铁锤敲击头部下去，再敲完4根铁丝，放一个垫片在铁锤上，用自攻螺丝拧进去，这样固定好的铁锤用30年也不会变坏。五、空调排出来的水总是冲墙，把家里的衣架拿来剪下来一段，掰直后塞到排水管中，顶端往上掰弯，然后再往下折弯，空调排水再也不会冲墙了。六、橡胶圈太小很难套上去，把对折的绳子穿进圈里，挂在凹槽上，往两边一拉，轻松套好。七、拧水龙头没有工具，用一个绳圈套在水龙头上，然后用螺丝刀穿进绳圈，用螺丝刀带动绳圈搬动水龙头，就能将它轻松拆下来。八、操作空间太小，缠生料带很不方便，可以把生料带先缠在铅笔上，然后再用铅笔绕着接头缠，这样操作很方便。九、钥匙不小心断了不要急，点燃1根热熔胶，趁热对在钥匙孔，冷却以后就能将钥匙轻松带出来。10、地毯被压实了如何修复？铺上一张毛巾，再用熨烫机来回烫一会，最后梳子梳一下就恢复如初。11、马桶盖用久了左右晃动，教你怎么维修按动盖板的开关。取下盖板是因为固定马桶的螺丝松动了，核对好马桶螺丝的位置，然后拧紧螺丝，原样装回，这样就修好了。11、油漆罐打开用不完，拿来一个螺帽丢进去，剪下空瓶子上半部分扣在打开的油漆罐上，用热风枪均匀的加热，使其全部收缩封口，再盖上盖子，就像这样使劲摇晃也不会漏出来，这样就能很好保存，倒取就很方便了。12、螺丝总是掉怎么办？旁边系一块磁铁，螺丝钉就能被牢牢吸住，这样就不会掉了。13、水龙头漏水千万别急着换，首先撬开顶部这装饰贴，拿一个梅花螺丝刀把这个螺丝拧下来，取下水龙头把手，接下来我们用扳手拧紧水龙头的阀芯，然后再按原位装上去，拧紧之后水龙头就不会漏水了。14、手机数据线坏了还可以这样修复，在塑料瓶盖上烫一个小孔，把数据线插头放进瓶盖的小孔里面，打满热熔胶固定起来，这样修复好的数据线怎么用也不会坏了，太实用了。关注秋雪，学习更多小妙招。